新婚夫妇玄彬和孙艺珍又与大家见面了，只不过这一次他们夫妻露面是在美国的洛杉矶。他们夫妻这一次的旅游可以说是非常接地气，并没有动用任何的明星特权，而是下飞机之后和普通人一样等待着朋友的车子来接机。下飞机后，玄彬和孙艺珍在镜头下有点腼腆，没有大家想要的亲吻拥抱画面，但一些细小的动作都会暖爆全程。玄彬主动帮孙艺珍拿着包包，而孙艺珍则拿着玄彬的外套，有媒体还拍摄到两人将各自物品归还给对方的画面。另外，有网友发现两人都没有佩戴婚戒，不过却佩戴了情侣手链，是一款很简单的黑色手链，想必私下也购买了不少情侣物品，只是两人的性格都很低调，所以很少秀。在车辆等待区，玄彬和孙艺珍还说着悄悄话，孙艺珍说话时玄彬就深情注视着他，玄彬说话时就主动将头靠向老婆，两人伸着头说话的样子好甜。玄彬一边打电话联系接车人员，还一边用手扶着孙艺珍推着的行李，孙艺珍也抓着玄彬的手，这熟悉自然的肢体语言相处细节里透露着亲密和习以为常的在意，是琐碎日常里的平淡幸福。还有一个细节，玄彬看到大巴车过来后，还将孙艺珍拉到身边为其挡车，也是怕妻子站在外面危险，这些不经意的举动都能够感受到玄彬对孙艺珍的爱好细腻，是值得托付一生的好男人。两人这趟蜜月之行带了不少行李，有四个大行李箱，还有一些小物件。有网友发现两人还带着打高尔夫球的装备，看来是有计划要一起去打高尔夫球。而触及场口时，玄彬还主动帮身后的妻子推行李，非常贴心。等车来到机场后，玄彬将行李拿到车上，然后独自驾车离去。这趟蜜月之行两人身边没有带助理，就想安安静静的过二人世界。祝福他们夫妻这一次的旅游幸福又甜蜜，另外也希望他们的生活越来越好，新婚度蜜月甜蜜又幸福。